们今天要出门去山上避暑。去哪里玩呢？那个叫什么？大雪山国家森林游乐区。对，在台中东市，超级远的，从我们家开车要2个小时哎。从我们家过去2个小时。我们家住台中南区，地图就这么一点距离而已。2个小时。我们用飞的。对啊，我们干脆用飞的好了。好，请把车子升上翅膀，准备出发。那我们就走吧。Let's go。耶！转一圈。要唱生日快乐歌给你听吗？转一圈，看那个山景。多圈。哈？那他是不是要转？站起来，然后转一圈。你要拨先转，拨先转。我转吗？对，转了就。好，等一下哦。因为是我要走，你还没许愿，你为什么把它吹掉了？还有一个。不能这样吹的啦。好啦，要唱生日快乐歌给你听吗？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哎，好啊，你赶快许愿，不然等下蜡烛都没了。你要赶快许愿。好，可以放着了。他已经。来，我帮他点着。你许完了？下面那一层好像是奶酪。是哦。那个芒果耶。最下面那一层。好吃吗？好吃吗？你要评论一下。好吃到讲不出话来。好吃。大口一点。耶，我们的悠闲下午游结束了。没错，山上真的空气很清新呢，真的很舒服哎。对啊，很适合度过悠懒的一个假日下午。对啊，你看我们刚刚喝了茶，然后又吃蛋糕，然后又只差睡午觉。对。而且这里的天气真的很舒服，平地真的是热到爆。我跟你讲，现在有阳光，那个平地一定会很热。对呀，这里真的很舒服。我们刚才还煮泡面吃。对，但是这里真的也是蛮多人来的。对啊，真的这里真的开车要很小心。对，因为真的山路蛮山路的。对啊。非常推荐大家来大雪山国家森林游乐区，但是进去是要门票的啦。对，如果你只是台中市民好像100块，然后你要带身份证。如果不是台中市民的话，就是200块。哇，我200块。哇，你要200块。好啦，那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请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别忘记开启小铃铛哦。叮叮叮，当当当，叮叮当当。